六波罗蜜，佛教菩萨修学的六个科目、六门功课、六大纲领，每一度里头都圆满含着其他的五度，不是叫你一个一个修啊，一修一切修啊。华严经上说的，一界是多，多界是一，修布施，布施要如法，那就是持戒波罗蜜。布施要有耐心，忍辱波罗蜜。布施的心不能间断，精进波罗蜜。布施不受外面境界干扰，愿亲平等，禅定波罗蜜。布施三轮体空，般若波罗蜜。任何一度里面都圆满含摄其他五度。六个纲领啊，是有次第的，要按照顺序来修学，不可以劣等。你看，第一个要修布施，第二持戒。你不能布施，持戒决定做不到；持戒做不到，忍辱一定做不到。不能忍，就决定做不到精进。所以它是有层次的，有顺序的。去掉贪嗔痴慢的是在第一个阶段，布施就是放下了，就是舍弃。布施什么呢？最重要的是要把贪嗔痴慢给布施掉，你后面持戒忍辱精进禅定般若就一帆风顺了。我们今天修菩萨道不能成功啊，就是不肯把贪嗔痴慢布施掉啊。关键在此地。六波罗蜜，同学们都知道，后后生于前前，有后面的必定前面统统具足了，你才能得到啊。布施，放下。能成就持戒波罗蜜，持戒波罗蜜能成就忍辱波罗蜜。好比六层大楼，布施是第一层，没有第一层哪来的第二层？没有第二层哪来的第三层？禅定是第五层，般若是第六层，它通通具足了。我们这个布施波罗蜜有吗？佛在经上告诉我们，布施波罗蜜里头有三种，有财布施，财又有内财有外财，法布施，有世间法和出世间法，无为布施，也有是出世法。我们是不是都搞清楚了？是不是很认真在学习？布施得的果报是福报，人都喜欢修啊，真正能放下的人，布施他的基本精神就是放下，与世出世间一切法决定没有控制的念头，没有占有的念头，这叫布施啊。布施的功德是什么呢？是把烦恼里头，烦恼的根就是贪婪，贪心断掉。嗔恚，贪不到才生嗔恚心呢，贪到他就不生了。所以后面呢，嗔恚、愚痴、傲慢跟怀疑，都是从贪里头产生的。贪是根呢，布施波罗蜜就是拔这个根本烦恼。你不能够施舍，这个根拔不掉啊。施舍要不着相，根才能够断尽，布施着相不行，人天福报而已，出不了三界。修因修福，福给大家享，自己呢自己不要，边都不沾。为什么？罪福了不可得，自信清净心中啊没这个东西啊，你了才有，觉悟了没有？布施没有，所以持戒就不可能。那后面忍辱禅定般若当然没有，这对于我们求往生
就产生障碍。菩萨行门总纲领啊，佛说了六个六波罗蜜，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进、禅定、般若，要认真努力去修学，修学要不着相啊。佛在经上举例子，譬如布施，布施不执着有能施的自己，我修布施啊，不要有一个我能施这个意念，也不能执着对方接受我的布施，那你就做了人相了。那个人接受我的布施，我布施的一些财物啊有多少，如果这个没有忘掉，你心里头常常还在想着福德，财布施得财富，法布施得聪明智慧，无为布施得健康长寿，这是福报，施得了，不是功德。功德怎么样呢？佛在经上常说，三轮体空，与法性完全相应。修布施的时候，无我相，无人相，也没有布施当中，或者是财，或者是法，没有这些相，一切都不执着，那是功德。财施如是，法施无为施亦复如是，乃至持戒也如是，忍辱也如是，精进禅定般若也如是。这个境界就是《金刚经》上讲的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啊。无所住是心里头什么都没有啊，真的是无我相、无人相、无众生相、无寿者相，心地纯净啊，修布施纯善啊。立相、实、忍这三个科目，六波罗蜜里头这三种啊。离相是般若波罗蜜，这个是看破，真的看破了，般若智慧看破，看破之后要放下，舍就是放下，布施波罗蜜就是放下，放下之后心里面若无其事，那就是忍，心里面清净自在，忍辱波罗蜜成就，这叫真正能够消业障。行人当知所先悟也，先是修行人，所先悟这三个字，就是我们今天所讲的最先下手之处。我们修行最先从哪里下手，就是要从立相舍忍。所以佛在这个经里面把这三条讲得特别多，特别的详细，原因就在此。如果不从这个地方下手，无论修学哪一个法门，这一生当中都不能成就。也许同学要问，临命终时才闻到佛法，生念往生的呢，他具不具这个条件呢？具足，他要不具足这个条件，不能往生。临命终那一刹那，或者是前一两天，听到善知识的教诲，叫他万缘放下，他一听呢，明白了，告诉他西方极乐世界的好处，他懂了，明白了，他才肯离相啊。真的，这个心里面所有一切忧虑牵挂，统统放下了，谁呀？心里面干干净净，一念不生，忍辱忍成就了。然后这一句阿弥陀佛，一念相应，一念佛，念念相应，念念佛了，所以一念生念能往生啊。
如果不具备这三条，那个佛念的再好都不能往生。这是说临终生念的人也具足这三条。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，你什么时候具足，你什么时候觉悟，你什么时候就得自在。现在你明白了，你肯放下了，你现前就得自在，就得安乐，心里面干干净净，一尘不染了。